大家好，我是小草干棒。那重打一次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中到。这甩尾机啊，比较。你那个等于追不到我。暴龙比较强一点点。我来看一下。我比较喜欢玩影子挑战的。这我记得是打排位时候配到。哦，好强哦！哦，他一直飞，炸开！保留小喷时长，保留这个喷哦，甩一个尾就可以。它其实速度是蛮快的，后面那个人速度你看是很快的。他不是一般的玩家，就是打排位的。WCW，
2分11.49秒，84秒，52秒。小草 YU3，又是小草 YU3，用跟第一名比，小草 YU3。来比一场看看，谁的实力比较强？那开手 CWW 很好，这个冲撞结果真的撞到。输给他也是没办法，反正我就是很强。退出。那也是蛮屌的，你看，结果，所以，你也挺屌。那所以，我可不可能赢过他？他开的蛮快的。你甩好。侧身 CW， 其实我比较喜欢侧身。比较奇怪的。没办法双杀，没办法双杀了，双杀不到。挑战成功！那大家，我只能再拍一部影片。好，那第一层跟开朗2比，我跟老陈都差不多的啦。没有说强到哪里去，又没有说烂到哪里去。我怎么开那一台？很壮。WW 很好，一点都不好。你看，他赢我。
撞你这个笨蛋！你给我撞过去！各位观众，你有没有看到那一看虐我？好，不玩了，我看。这到底什么啊？这个排位在更……我玩一下这关哈，我忘记关什么了。阴谷城堡哦，阴谷城堡怎么整样？好，那我玩阴谷城堡。对，阴谷城堡就。你看，那个要有机制的人才可以跟，我只有飞过3次，因为再飞过去。可以成功，还是没有。太难了吧，这个人，看我这个人。一般的人追我这个一般的人，就是太有点。接着呢，我们再重播，然后。啊，没办法，好，拜拜。